们也不知道这些 certificate 是真的还是假的，不然我们不知道去哪里投诉。租金会便宜，我们还可以不要请假，没有办法的，因为就是到时才打算哦，为了生活也是要做了。For eczema, right? 我们的 skin 是比较 dry， 因为流汗，然后流汗进里面，然后会痒，然后我会哇哇哇。2045年，新加坡的气温可能达到40摄氏度。这间实验室可以模拟本地的气温环境。如果新加坡以后是这个天气的话，有点不太能想象哎。真的好热。当温度在40度，相对湿度40%的情况下，编导的身体会有什么变化？如果我是在这样的环境下去上班、去买菜，我觉得我会很难受。然后我现在已经走了差不多5-6分钟，就感觉哇，越来越难受了，开始有点晕，有点昏昏的感觉，脖子也开始出汗了。上个月底，本地最高气温超过35摄氏度，公众出门都穿得清爽，整身很不舒服了，就是这睡不着了， 要整天开着风扇啊，身体的不负凉，一天要骂好多次了，刚刚好骂了凉。还没有到5分钟又热了，风扇要直吹。有时候会感到会很湿哦，还是咳嗽那些哦。非常怕热，全身黏黏了整天啊。会怎么难受法呢？难受啊，没有办法形容啊。24岁的陈家豪大约10年前患上湿疹，最近的炎热天气让他的症状恶化，苦不堪言。因为天气比较热嘛，所以会 dry 我们的 skin 啊。For eczema, right? 我们的 skin 是比较 dry， 因为流汗，然后流汗进里面，然后会痒，然后我会哇哇哇，然后不可以照顾，来会流血，会 skin 会 dead 啦，然后再会 ooze 出来，来那个水会出来，啊，然后会 leave like 那个 marks 咯。他的办公地点离家很近，平时走路上班。但是为了减少在外的时间，他现在宁愿多花时间绕远路搭巴士。现在我搭巴士，我走路去那边，要等巴士，I think 20-30分钟，差不多啦。因为现在太热了嘛，我喝很多水是不可以。皮肤科医生告诉编导，因为天气炎热而求诊的病人增加了大约10%。而比较常见的皮肤问题是湿疹和俗称青春痘的痤疮。第一呢，就是湿疹，当湿疹发作的时候呢，皮肤会发红发肿，而且非常瘙痒。天气热呢，人呢出汗就会多，汗水里呢有盐分，也有尿酸，这些物质呢对皮肤是很有刺激性的，会造成瘙痒。第二呢，痤疮或者俗称的青春痘。青少年呢，因为他们本身皮呢，在这个天气炎热的情况下，容易产生油脂比较多，造成毛孔阻塞，这就会形成青春痘。而发病的部位通常是在面部，但是天气热也会在身体的胸前或后背发生。人体预热研究中心主任说。当天气太热，可能会导致热昏厥、热痉挛和中暑等问题。When the weather is too hot, your body will fight to lose the additional heat. One of the two processes is to push the hot blood internally onto the skin, and therefore there's an increase in skin blood flow.And often, if that is insufficient, especially when you are performing an activity or exercising, then the extra heat has to be lost, you know, through sweat evaporation. In our context, it's difficult to evaporate those sweats. And therefore, as you perform physical activity, heat gets accumulated very quickly.此外，酷热的天气对于一些群体的影响更大，
因为他们抗热的生理反应比较差。例如，和一个健康的年轻人相比，一名年长在服药的糖尿病患者抗热的反应就比较弱。When you get exposed to heat stress, you need to push your excess heat from the core to the skin. So now if I have a limited blood volume or physiological capacity, now I need to use that blood and therefore oxygen to supply my vital organs. If I have a lesser blood volume, lesser physiological capacity, then you're going to cause a stress to my system. I might not be able to maintain the blood pressure.And therefore, I might feel lightheaded. I collapse when I get too hot. 天气热不一定完全不好，会有什么好处？如果不开冷气，有什么方法能让家里更凉爽？你可以考虑就是吊那个吊扇，逆时针的时候，那个风会把那个热气吸上来。顺时针会把风吹下去。最近大家嘴里只有一个字，热。怎么解暑让自己凉快些？我会买纸巾，会擦那种会擦凉的纸巾。我也是可以冲冷水。去公园走走 ，under 那个 shadow of a tree， 在那边休息休息。开风扇开到最大了，就这样喝多点水咯。如果在家的话，就会说整天要冲凉咯。去那种 shopping mall 吹 aircon 咯。回到家又怎么办？尤其是家里没有冷气机，或是为了环保而不想开冷气。前线找了室内设计师分享贴士。瓷砖地板会比较容易散热，所以我们就会用瓷砖地板比较多。然后就 LED 灯 ，LED 灯泡的话，它的热气比较少。你可以考虑就是吊那个吊扇，吊顶风扇它有逆时针还有顺时针，所以逆时针的时候那个风会把那个热气吸上来，顺时针会把风吹下去，所以如果天气热的时候，我们就是放顺时针比较多。选择浅色的那个漆也是一个方法，因为你懂，你穿黑衣。你会感觉比较热，我穿白衣我会感觉比较清凉。在家里装除湿器和种小植物也可以让空气更清爽。我们可以放一些小植物，你看它们的这个叶子，它们会蒸发一些汗水，然后我们去到这里，你看到这个窗帘，窗帘的话我们可以挡住一些紫外线啊，还有热气啊进来。如果窗口的话，我们可以装一些太阳膜，然后可以挡那个紫外线还有阳光进来。有一些屋主的话，他们会选择就是在门的前面做一些屏风，或者是做一些鞋柜，那个也会导致整个家的那个空气不流通。如果不想重新装修房子，还可以用哪些办法来降温呢？你可以装一瓶水，然后放在冰箱里面，然后它结冰过后，你可以拿出来，然后放在风扇下面，那个也会让整个空间会比较清爽一点。另外一个方法，比如说你是在客厅的话，其他的房间的门全部关上，然后空气就会全部留在客厅里面，那些热气就不会从房间里面跑来客厅。前线发现天气热也会影响情绪，比较容易发脾气，人很烦躁啊。We have enough data worldwide showing that when it's extremely hot, worst case you have suicide, depression, accidents, aggression, mental discomfort. On the particular study looking at thermal discomforts on decision making. When you get thermally uncomfortable, that will affect your decision making. In this case, you begin to take more risks when you are thermally uncomfortable. 专家说，运动有助于加强我们抗热的能力。嘉豪热爱运动，也经常流汗。所以他也会定时护肤来缓解湿疹的症状。
皮肤科医生说，天气炎热时应该穿宽松透气的棉质衣服。此外，也要多喝水，补充水分，和多吃蔬菜水果。住的方面呢，在室内可以考虑使用空调和除湿机。空调呢，最好调在室温在23到25之间。室内的这个湿度应该保持在60度左右。出行之前一定要涂防晒霜。出去运动的时候，尽量是选择在清晨或傍晚的时分。你应该带块毛巾，假如出汗，及时把汗水擦干。洗的方面呢，就需要选择比较柔和的沐浴乳，最好是没有泡沫，不含香精，对皮肤有滋润功效的。最后护的方面呢，冲完凉，擦干皮肤之后，马上要涂润肤膏，一天至少擦2到3次。虽然解暑非常重要，专家表示热也有它的好处，例如提高心肺功能效率。If you are going out to exercise, let's say this day we wear heart rate monitor.You say, okay, my target is to achieve 150 beats. And usually in a normal day, I need to run for 45 minutes to achieve that 150 beats. But actually with the sun, you can reach that much faster. So maybe half the workout, 20, 25 minutes as an example, you can induce the same physiological strain. And with sufficient recovery over time, you might get the same training outcome.专家也教导我们抗热的方法。For those who have better physiological capacity, resilience, you can cope with the heat much better. If you can undergo a period of heat acclimatization, a repeated exposure progressively to the heat for you to deal with the heat better, then use cooling strategy, use cold shower, cool yourself down, and then finally drink water.新地铁站的音乐你听过吗？背后有什么学问？南北线呢，我们使用的是我们华族的三轮车，然后呢，东西线呢是我们印度同胞一个非常杰出的音乐人他所创造的国庆歌曲《新南南路》。Next station, Boon Lay. 这些都是你我习以为常的声音，对视障人士来说，却是他们出行时的眼睛。请小心梯级，并紧握扶手，谢谢。陈秋松30年前失去大部分视力，平时靠听力和白手杖来探路。他在东林福经营一家按摩店，经常要搭地铁上下班。地铁的广播和提示声响是他上班途中的引路人。他这个音乐一播出来，好像我们视障人士都是靠着耳朵在听，不能够帮助到我们，好像搭地铁比较方便一些。为了打造更具包容性的交通设施，并为乘客创造更愉快的旅途体验 ，SMRT 自2月起已经在东西线、南北线和环线的地铁站启用了新的音乐，旋律各有不同，而且还能辨别方向。一起来听一听吧。东西线开往樟宜机场。开往大士联路，南北线开往滨海南码头，开往玉郎东。
环线开往多美歌。开往港湾。现在有加上这个音乐，应该是更理想，对视障人士跟一些那些低头族一直看手机的。我本身应该最少有两三次了啦。我本来是在地铁站，在就是要朝往那个 platform 下去，然后突然间我听到音乐开始在播了，我知道地铁已经快到，我就快步走多几步。或者慢跑，刚刚好那个自动扶梯一下去而已，地铁就到，所以这无形中也给我省了很多时间。地铁车厢内也会播放新的提示音乐，再播报站名。听到这个音乐，你就知道快到站了。听到这个音乐，转换站快到了。如果是这个音乐，下一站就是终点站。地铁离站时，你也会听到新的音乐。车一关门，我们就会听到音乐。就会注意听下一站他在播下一站的车站是什么。前线摄制队走上街头，看看新的地铁音乐是否让公众留下印象。我没听过这个音乐，但是好像有感觉那种闹钟的类似的那种音乐。MRT 的声音对吗？因为我目前住在国外，然后一个月前回来就发现有一些新的变化。好像是一个我们在新加坡比较传统的一首歌，是那个地铁啦 MRT。是什么时候注意到的？常常有搭 MRT 就知道哦。本地非盈利艺术公司腾的创意总监黄胜苗博士是新地铁音乐的制作人之一。他和陈伯伯是好朋友，因此邀请他参与制作过程。我说我可以不可以借用你的耳朵，因为我觉得我们能看到的人的耳朵是都有偏见的，就把一些不同片段的一些音响发给他，问他说，哎，这个音乐片段会比较好吗？那个音乐片段会比较好吗？就是尽量要比较洪亮的声音了。原本一些音乐是比较疏离的，比较软和的，因为在地铁都比较吵了。在关门前和播报站名前，这一直是 SMRT 自1987年沿用到现在的标准铃声。发言人告诉前线编导，新的音乐让人耳目一新，也注入了本地色彩。我们的铃声的灵感也同时来自一些脍炙人口的本地民谣。例如南北线呢，我们使用的是我们华族的三轮车。然后呢，东西线呢是我们印度同胞一个非常杰出的音乐人，他所创造的国庆歌曲《新南南路》。然后呢，当然我们环线呢所使用的，这是我们马来同胞非常普遍的那个《唱马里产》。所以利用这些富有本地色彩的那些铃声，可以让这些我们新加坡人以及其他的乘客更加容易接受这些铃声，然后被非常的有认同感。听了，哎，心情会比较开心一点，是真的，因为那种音乐已经最少几十年没听过了，只有在我们国家的国庆的才一年听一次而已。民众觉得新的地铁音乐怎么样？觉得蛮有新鲜感的，就是至少可能我在看手机、滑手机的时候，他会提醒我要下车。我觉得就是坐地铁会有意思一点。我想应该都还好吧，对，只要它不要太过的吵杂就好了，比较好，比较轻松。
黄博士和团队花了大约半年的时间来研究和创作这些音乐，当中也通过小组讨论，征求视障人士和大学生的反馈。我设计这个速度的时候，差不多就是速度100，这个100呢跟脚步是差不多一模一样的，所以听了这些铃声，我们会影响到我们自己的脚步，我们可能会稍微快一点。它主要是一种沟通的方式，通过音乐，我们就用一个非常雅的一个方式，这种宣布出来。我们非常开心，收到一些积极、一些正面的反馈，是说那些旋律铃声非常的振奋以及愉快。可是当然，我们与此同时也是会收到一些民众的反馈，说他们需要一些比较安静的旅程。我们也适当的做出一些调整，例如调低那个音量，以及缩短那个铃声的持续时间。前线追踪欢迎您针对任何课题发表意见和看法，以及提供节目素材和线索，让我们为您追踪报道。您也可以到巴士界网站重温节目和观看更多视频。